经完成八案，里面还有两件没办法完成的哈。有一件是因为我们的自来水严管哈，它严管因为我们的户数不够，所以没有办法来达成它的条件。那另外一个是私人土地的未取得哦。那北京市民活动中心，现在北京目前的现况哈，第一波解市民活动中心，因为之前你讲要去的时候，讲无土地，啊，所以即阵阮土地买啦，啊，希望讲市长甲咱市府这边会当领导下来。我们一个证明非常重要的一个保障中心。原则上，它那块的土地是平坦，但是它是因为有防堵墙之后再填平。那现在是要看它原始的坡度。那如果说是三级坡以下，那可新建的话，我们再依照那个程序请公所来做可行性评估。咱地下海关啊，是啊，啊，过来，地点真的蛮好。啊，今天说的小姑也是来。你们想把他们正向支持。广东属于反映这些工地的老大，啊，伊物价搁延伸哦，伊搁会再延伸到伊进水口哦，高坝工程哦，啊，伊希望说这个地方也可以给他做一个那个铸造。那因为整个计划提不完，我们要再送水利署去做核定。那核定完之后，会把这个计划人行步道里面是不是可以加注在马术溪的这个环境营造里面，会一定再解决。然后这个地方可以。只要合法，哦，我们尽量给大家方便，用快速审查，哦，全县范围内的推行，不管是城乡组、联考会、公务局，啊，来来来来来，过程难免会有不一样的声音，但是只要是对的，比赛就方便。所以嘛，你啊，这几年的进步，不是干那管理线全部完成，爱来依仗身份，要来因地取胜。啊，咱客定，啊，咱先处理，咱来统算来处置。啊，抓到爱小一点，啊，你就敢爱对他，咱要来用钱。